為歌跟你有段情，我也為你高興。要好正冰凍的眼睛，要去看天際帶悲憤。羅樂林，你要愛着你撐心，馬賽用藝人名嚟改歌，好似都幾得意喎。陳海林是非，我細細聲講給你，我坐你隔離，像對孖公仔報喜。插班生甲，動作簡務華，我真是好奇插班生甲，一直人氣高企，先師傅近況幸福嗎？拒絕忙碌嗎？為何是那麼認真嗎？你知道好啦。每個藝人都有自己嘅歌，真係好正啊！但如果一首歌有好多個藝人，唔知效果又點呢？吳業坤為何又叫崔永？黎諾懿公園躲藏，揾崔建邦，任吳若希留在漫畫一角。為何麥美恩一眼就如罰留堂？秦王只盼望歡樂，麥長青知道期望。為何莊思敏懂得努力體恤雷鋒？樂童話有蟋蟀，陳山聰如同幻覺。不如你又嚟作埋一份啦！